邱主厨。是的，我们接下来呢要做汤品，要做牛肉罗宋汤。牛肉罗宋汤，哇，是的，这个好有俄罗斯风情哦。是的，赶快来看看牛肉罗宋汤的 VCR。简单的食材，透过主厨高超的厨艺，立即融汇成一道充满丰富口感的汤品，真的是既美味又同时兼顾营养哦。看到这个牛肉罗宋汤，我不禁产生一个疑问，就是老师，为什么罗宋汤要叫做罗宋汤呢？以前俄国与东欧比较交往比较频繁，所以说俄国叫 Russian 嘛。那后来呢，久而久之，这一道汤品呢，就叫做罗宋汤。哦，中国人就把 Russian 翻成罗宋，对，听起来好像哦。那么制作牛肉罗宋汤需要哪些材料呢？请看 VCR。材料有牛肉350克、9层塔2只、红萝卜60克、西芹2只、洋葱1/2粒、番茄1粒、蒜头3粒。调味料有黑胡椒少许、番茄酱2大匙、月桂叶1片、百里香1大匙、奶油1大匙、盐少许、水650cc。现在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了，我们赶快来做牛肉罗宋汤吧。是的，光看这材料很像什么呢？很像有一道汤品。匈牙利红椒牛肉汤。是的，没错。而且匈牙利在地理位置上和俄罗斯其实也非常的接近啊。其实呢，我觉得啦，它是要做有所区隔，而且它的地理位置有一点偏，毕竟俄国还是比较冷一些。对，所以说它要吃的比较辣一点点，味道会比较浓郁。来，我们现在呢，我现在选择的是牛肉呢，是用我们牛腩肉。都可以。牛腩肉，对，你要用牛腩或者是用一般的牛肉都可以。还有一个呢，我们的技巧像切牛肉啊，有看到我刚才切这有一点微洞，微洞的话会比较好切。哦，是的，如果你要切薄片的话，你一定要放冷冻，再把它放在室温，让它去回温一下，对，回温一下。你这样切就很好切。好的，切好了。来，我们现在呢，先把它放入我们的锅中。啊，也是要先干炒吗？对。好，把它放进去。铺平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呢，开成小火。好的。换个砧板，好，来。换一个来切蔬果的砧板。好。其实呢，这个罗宋汤妈妈也可以在家里使用什么呢？你一些冰箱冷藏的蔬菜，也可以套用这种方式来做。而且大家也可以思考说，我们的罗宋汤呢，比起俄国的罗宋汤，有多了什么我们自己的巧思，跟这些台湾我们随着季节和这个人文地理风情可以去使用的食材，都有不同的变化。是，没错。好，这里红萝卜也是一样。切片。这个就是皮的部分。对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它翻炒一下。差不多翻炒。萝卜的丁状。一样。记得我们蔬菜呢，还是全部一样，就是把它切成小丁状。好的，这个绿色一定要这个橘红色的萝卜来搭配。对，没错。先把它切成小片，跟我们的匈牙利牛肉汤一样。好，有比它小一点点。小一点点。对。好，再把它翻炒一下。基本上已经熟了那假使呢，你觉得它的酸度不够，你可以放一点罐头的番茄汁。番茄汁会让它更酸。对，或者是我们的番茄酱可以用多一点点。对，我们今天呢是准备2大匙的番茄酱。对。切成薄的蒜片。对。
好，我们一样把它切成一圈一圈。哦，也是一样扇形的朝圆心的地方切去，洋葱就变成丁了。最忌讳浪费食材哈，所以说呢，开创业店的时候对开店真的不容易，创业哈真的是不容易。我们一定要如何知道这个食材的成本，要如何去加以利用控制，这是最重要的。我们现在呢，把我们的所有的食材都把它加下去。哇，变成五彩缤纷了。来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把它翻炒一下。好，一起把它爆香。那同时呢，我们现在把月桂叶，然后我们的香料都把它放下去，先翻炒一下。记得哦，我们把它翻炒一下，它的味道呢，现在才会出来。哦。啊，不要一下子就把它炒，那结果呢，我的辛香料没有下，把它加水，这样子，它的辛香料的味道就不会出来了。先爆香之后。我们先加第一次盐巴1小匙，对，1小匙。来，我们的黑胡椒也少许，黑胡椒，然后再来就是番茄酱，我们全部把它加下去。2大匙，2大匙的番茄酱。是的，来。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把它滚开之后，把我们650cc 的水把它加下去。老师都怎么量650呢？用量壶啊，它有写。哦，所以事前先量好650，再加下去。是的，基本上很简单。家里没有这个量壶的话，你可以用什么呢？像这个料呢，它已经浮在这个水面1/3处。所以又是一个1/3的方法。对，1/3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哦，其实呢，做这个很简单。我刚刚有提示过说，你如果家里没有西芹，对，可不可以加？我家里很多的什么呢？马铃薯。哦，马铃薯。台湾芹菜也可以，但是呢，台湾芹菜不是一起下去炒哦。最后吧。对，最后要起锅前把它加下去。我跟你讲，也很棒哦，真的很棒，很好吃。所以完全不用烦恼没有这个替代的食材。好，那现在呢？不够咸，不够咸的话，我们就要再加这个盐巴在这里来，让它稍微再有咸味一点。黑胡椒再重一点点，增加香气。像这样子啊，这个有一点点的渣渣，边边浮起来的这个捞掉。哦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呢，把它捞掉，待会你的汤呢会比较漂亮。它是一些杂质浮在边边。对，奶油 ，butter。好，再来我们的什么呢？9层塔。9层塔。是的。又是一个调味的9层塔。对。香喷喷的哈。好的，是的，罗宋汤很简单。这样就完成了，谢谢邱主厨的示范，牛肉罗宋汤。其实蛮清淡的，不会说很油腻。不过老师，我觉得这道汤还蛮甜的耶。是的，它的甜味从哪里呢？是从牛肉还有蔬菜它本身所释放出来的甜味，这样才是最天然的，非常的好吃。老师啊，我们中式的煲汤啊，都要煲好久，一煮上好几个小时哎。那像这道汤品啊，它煮的时间大概是多久呢？这个呢，半个小时一定就完成了。半个小时一定完成？因为我们西式的汤品，如果更讲究的，你像牛肉汤就是有牛肉的汤底，鱼汤一定有鱼肉的汤底。它汤底呢，我们西餐来讲也是熬一整夜。我们是用大骨头去熬，叫牛肉高汤。那鸡肉也是一样，所以说呢，今天我只要把牛肉把它煸香，然后蔬菜一样把它爆香，再加入我想要的辛香料，再加入我们的牛高汤或者鸡高汤，这样子呢，就很快的能够衬托它汤的一个鲜甜。二来就是已经呈现什么呢？肉
跟蔬菜已经就是熟化了。基本上，我这个西式汤品，我一定要看到什么呢？粒粒皆分明。好，这才是卖点。那中式不是，中式它的汤品呢是要吃出它很浓郁的汤头，然后也许是什么呢？鲍鱼、鱼翅汤这样子截然不同的。这就是中式和西式汤品的差别。是的，没错。所以大家也可以去选择自己最想要的口感，调制出属于你的这个罗宋汤哦。谢谢邱主厨为我们带来的解说。谢谢。现在一起来复习牛肉罗宋汤的做法。牛肉罗宋汤的制作方法：1. 牛肉切小丁入锅干煸；2. 西芹、红萝卜、番茄、蒜头、洋葱都切成小丁备用；3. 炒锅加入蔬菜丁爆香；4. 加入香料翻炒均匀；5. 加入调味料和番茄酱，加水650cc， 以中火煮约30分钟。6. 起锅前调味，并加入奶油和9层塔，即完成了。是的，又来到我们料理小秘诀的时间了。很高兴呢，今天为大家来分享一道我们的罗宋汤。罗宋汤呢，就是源自于东欧国家，它的一道民间的一件汤品。它的汤品呢，就是用一些的蔬菜放进去，它们叫做杂菜汤。那今天呢，透过我们的节目呢，你也可以用你冰箱所剩的一些蔬菜，把它切成小丁，加入我们的一些辛香料，照着我们电视所教的，你做看看，一定口味不同哦。谢谢邱主厨带来的示范及解说，各位观众朋友，你是不是都学会了呢？西餐人生除了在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播出之外，你也可以随时随地的上网，只要上我们北县一直网，就可以随时的学习以及复习这几道美味的西餐料理。在节目结束之前，要特别提醒您，不要错过接下来的单元新生新生。这是制作单位特地走访台北县的大街小巷，采访了许多很年轻就勇敢创业来开西餐料理店的老板，一起来听听看他们开店的心路历程分享。4年前开始经营这家店的时候，生意也没有像现在这么好，也是一路一直调整，不管是价钱跟口味上面，最主要是秉持的物美价廉，就是说在最合理的价钱做出超过这个东西的价值这样。然后给就是要开店的朋友，就是最大的建议就是要脚踏实地，基本功要先做好。随时有基本功之后，才能随时调整你的方向，调整你的口味。